他们的经理这块啊，具体你办事。那您说为什么都打电话后来没用呢？你呀，现在呢，既然你家房拆了，拆你的情况也是促使你去谈去，他也不想不。那他不还是抵着我走吗？这样，你就把我抵着走了，是不是啊？那我不拆你房，你还不走呢？那我拆你房你就走了。你拆了你房，你爱走不走啊？现在是啊，你爱走不？你爱谈不谈？你不谈你甭谈了，反正。所以说呢。他把我房拆了，那房放在那儿，然后他就可以用了，是吧？没用，没有用。对啊，我说你拆我房，你要还用的话，我这就更不合理了。没用，不用。他不用，所以说你现在，现在啊，我就说，他房子没拆您的，就照你说了，我认为做了多少回工作，您那确实有问题，您走不了。现在我的意思您说不是这情况，没有，那您就跟他，您讲话现在，您就跟他接触呗。没有。所以说您这情况还好弄呢，我就说什么意思啊？这个现在房子没了。你比如咱换角度说，你现在不谈，那你爱谈不谈嘛，反正钱是你的。反正就这意思。反正他们就是这意思呗。对，你房子给你扒了，是不是？房子别的不影响工程进度，比如这儿有工程做，不影响进度，我该怎么弄？对，他就是这你爱谈，你扔8年扔10年你不谈，你不谈。所以你看，我就回想。你要说积极谈，你就去谈去，谈去人家该给你的还是人也不会说因为你这个怎么样就给你和你钱各方面的，所以我就回想之前5月10号打电话，我就跟我妈说，这不是有诚意谈，咱这个谈。就是啊，他就试探你了，你家知道不知道？你家房拆了。说白了，爷这事不是我告诉你，说白了，还是以财不谈。不是他。